有一个地方，一起哭，一起笑，一起闯，找到信任加上陪伴。沿途也许会有挫折，有失落，有迷茫。假使无论走多远，心里都能够取暖。他是我男朋友万德福。他之前都不会这样啦。是你对吗？你就是那个霸凌博文的人。见鬼！什么霸凌啊？我根本不认识他。你跟博文的年龄差不多，又这么巧，你们是念同一所大学的。那只是巧合啊。就算是同一间大学，我们也不一定认识啊。怪不得你之前是叫我卖掉廖太太的房子，我已经觉得很奇怪了。原来你是心虚，你不想让我接近他们，对吗？不是的，你想太多了。你到现在还要狡辩，你根本就是想掩盖这一切。原来当年是你霸凌博文。宝贝，你先听我说，我真的没想到事情会变成这样的，我真的很后悔。太可怕了！我竟然会跟一个霸凌者在一起。你到底对他做了什么？为什么他会变成这个样子？你为什么要毁了他的人生？对不起，我没想到他会变成这样的。我以前真的做错了。你到底对他做了什么？我跟伯恩的确是大学同学，他从以前就很内向、很文静，所以没什么朋友。那时我喜欢上一个女同学，当我跟她告白时，她却拒绝了我。我喜欢你，我们可以在一起吗？我有喜欢的人了。什么？你有喜欢的人了？是谁啊？当时我想破头也想不明白，他为什么会选择廖博文。喂，干什么？我样样都比你强，怎么可能会输给你这个书呆子啊？嗯，来，照照镜子吧你啊！现在回想起来，我真的太过分了。我这样竟然这样欺负人，我到底在想什么啊？你如果只对他做那些事情，他是不可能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的。你到底对他做了什么？你可以对我坦白一点吗 ？Please。为了让我喜欢的女同学讨厌博文，我就到处散播谣言，说他骚扰女同学，是个变态。没想到谣言一发不可收拾，大家都认为博文是个变态，开始背革他、欺凌他。我没过分。博文的精神状态终于到了极限。到最后，他伤害了自己，对吗？
大家都认为博文是因为心虚才会做傻事，这一切都是我造成的。不久后，博文就退学了，我就再也没有见到他。宝贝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我当时只是要给博文一个教训，想抢回我喜欢的女生。真的不是故意的。你知不知道一个人要有多绝望，才有勇气去伤害自己？你知不知道我当年被霸凌的时候，我无时无刻都想结束自己的生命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就觉得很对不起他。幸好他后来被救。幸好？你有资格说幸好吗？你害他关在房间里10多年，他不敢踏出一步去见外人，你这样跟谋杀他有什么两样？宝贝，我知错了，我一直都很后悔。那你有尝试去弥补他吗？有吗？你有没有想过，我如果跟博文一样，可是我没有办法从霸凌的阴影中走出来，现在的我会是怎么样的？如果时间可以重来，我一定不会。时间不可能再重来了，伤害都已经被造成了，你们现在才来说我后悔，有用吗？我真的很失望，我真的没有想到你会是一个霸凌者。不过让我更失望的是，你还一直要隐瞒，你千方百计的掩盖事实。我有想过要坦白的，我有真的。太迟了，你一直都有机会解释的，可是你没有。你现在说什么都没有用了。我知道哦，你做事情一向来很冲动，可是再怎么冲动也不应该带头霸凌人家嘛。从小到大我是怎么教你的啦？你喜欢人家就公平竞争啊，干嘛耍这种手段呢？真的很不应该啊！我当时没想到后果会这么严重。如果我知道，我绝对不会这么做啊！知道事情严重为什么不站出来澄清一下呢？有时候言语上的霸凌比肢体伤害更大。我知道是我错了，知道做错了，当时候就应该站出来道歉，那人家就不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啦。现在后悔有什么用啊？你同学变成这个样子，你要负责。我愿意负责，只是不知道博文他愿不愿意给我机会。机会是自己争取的，不是别人给你的。想要获得原谅，就要拿出诚意。要是廖太太那两母子不肯原谅你，我看宝佑也不会原谅你了。我一定会想办法弥补我犯下的过错。你应该很庆幸你的同学还活着，你还有机会弥补。可是我要怎么弥补啊？你这个笨蛋，怎么会喜欢上一个霸凌者啊？你不是最讨厌霸凌者吗？怎么会有眼无珠爱上一个霸凌者？你不是喜欢吃猪肠饭吗？你给我吃！哎，干嘛啦？你买那么多，
我吃一点，保佑不会知道的啦。一定要等保佑一起吃。好啦好啦，起来了，我买了猪肠粉给你。你怎么了？不舒服啊？啊？可不可以给我一个机会，我们好好谈谈啊？我们没什么好谈的，你不要再烦我了，你再烦我就搬出去了。现在这种情况我看就算是天王老子来也没有办法挽救这个大灾难。我都已经认错了，为什么不肯给我一个机会？廖太太的儿子没有做错事，却因为你变成这样，那谁又给过他机会了？为什么股票到现在都还没有升？我也不知道。Vincent 明明说今天会回弹的。现在已经是 margin call 了，可是我的钱全部都已经丢进去了，你要怎么生多一个20万出来？我也一样啊。这次真的被 Vincent 害死了。你联系他了？现在这个时候，他哪敢接我电话 ？OK， 那如果我没有办法把这一笔钱拿出来，会有什么后果？股票行会把你现在所拥有的股票卖掉来抵债，可是以现在的股价，根本填补不了这个大洞。那该怎么办？如果我们还是拿不出这笔钱，银行会起诉我们。我真的不想闹到这个地步啊！你有没有其他办法可以挽救这一切的？再过几天，我的执照就会恢复了，我终于可以开始工作，可以继续卖房子。接下来，我会努力的卖房子，多赚一点钱来补这个洞。我也劝你加把劲，多卖几套房子。不过你放心，钱能解决问题就不是问题了。Mr. Wong， 恭喜你买到你心仪的房子。接下来如果还有什么手续需要你签名，我再联系你。好的，好的，谢谢。 OK。谢谢你帮我卖了这么好的价钱，效率又这么高，真不愧是 Top Agent。过奖了，谢谢你。以后我有朋友买卖房子一定会找你。好啊。Miss Lam， 其实我有件事想请你帮个忙。既然 Mr. Wong 都已经签了 OTP， 这笔交易肯定是成交的，我能不能先跟你预支 commission 啊 ？Commission 不是要等到交易完了以后才付的吗？对，的确是这样。不过我目前需要用到一笔现金，所以想请你帮个忙。哎，你这样很不专业，我是可以投诉你的。如果你不愿意的话，没关系，我只是提议罢了。就当我没提过。哇，老万，你干嘛买这么多猪肠粉啊？这些猪肠粉不是我买的啦，我儿子阿虎买的啦。他这几天都在买猪肠粉了，可是保佑打死都不吃了。哇，几天呢？哎呦，那你这个猪肠粉到底放多久了？你还吃啊？这不是重点啦，重点是阿虎这次遇到的事情麻烦可大了。我也觉得他应该尽快想办法获得廖太太母子的原谅啊。就算廖太太两母子肯原谅他，保佑也不会原谅他的了。不会吧？他现在看阿虎的眼神就好像看到恶魔一样了。哇，那看来你想喝到保佑那一杯媳妇茶，还真的有点难度哎。
我本来是不相信命运的，啊，现在不相信也不行了啦。什么意思？你不觉得我和我儿子阿虎这婚姻路都是不顺利的吗？我老婆死了，和慧玲在一起，慧玲也走了。阿虎和宝佑好不容易在一起，本来都要谈婚论嫁了，可是到最后还是搞成现在这个样子。听你这么说，好像真的有问题哎。其实我也没比你好多少。我不止婚姻有问题，我的工作，我的人生，全部都有问题。丽敏那么好，我却不懂得好好珍惜，搞到要和她离婚。还有雨柔，我们本来可以开开心心在一起的，也是因为我的问题，最后分手收场。脱口秀也是一样，明明可以成功的，结果还是毁在我的手里。我的人生为什么这么失败？你干嘛啦？干嘛讲那些话，讲到要哭啦？我的人生这么失败，不值得哭吗？就算你真的人生很失败也不用哭啦。你看，你也觉得我的人生很失败？你没事吧？我上厕所。廖太太，我们可不可以谈一谈啊？哼，你明明认识我跟博文，还假装不认识，还假好心，你这个人很无耻啊！对不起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我只是不知道要怎么开口跟你们说。你害博文一声，说一声抱歉就可以嘛？你走，我又不要见到你。不是了，廖太太，你先听我说，我一定要见到博文，我真的希望你们可以原谅我。我叫你走，你走啊！你走啊！走啊！廖太太，小心！不要你讲好心，你走，走，走啊！好，你不要激动，我走。走。博文，对不起，我万德福是个混蛋，应该被全世界丢臭鸡蛋，我不应该霸凌了博文。对不起，我愿意为我犯下的错误付出代价，只求廖博文原谅我。对不起，廖博文，对不起。我买了午餐给你，来。你只买一份啊？那你呢？我不饿，减肥。有没有心情吃啊？在烦地皮的事啊，情况怎么样啊？丽敏，不好意思，会不会打扰到你们？哎，不会，来，请坐。我问过我的行家了，他们都说 LTA 是不会用这块地用来盖高楼。可是地都买下了，那现在怎么办？喂，我是。对。那好，谢谢你啊。怎么了？评估公司打电话来，负责那份报告的分析师叫 Jeff Chu，不久前刚辞职了，
所以他们需要多一点时间来调查清楚。他怎么会突然辞职的？怎么会这样的？现在都不知道要找谁问清楚了。为什么那个分析报告会出这么大的错误呢？我也觉得怪怪的，我觉得这当中一定有什么古怪。怎么说呢？我也说不上来。总之就觉得那个分析师肯定有问题。不行，我们先过去投资公司问清楚。Mr. Yong， 这份报告是不是被人家动了手脚 ？Miss Bay， 我不明白你意思。当初因为分析报告说 LTA 批准建高楼，我才跟你们买这块地的。可是事实并非如此，而负责这份分析报告的负责人突然辞职了，这肯定有问题。你们是不是为了要骗我买这块地而故意串通 ？Miss B， 请你注意你用词，我们可以告你诽谤。这份评估报告是请评估公司做的，与我们无关。再说，也可能是分析师做了错误的评估，你怎么可以一口咬定我们跟他串通了呢？那家评估公司在本地是权威，他们做的评估一向都很准确，为什么偏偏这份评估出错了呢？这个问题你应该去问他们，对吧？这件事情我不会这样就算了。总而言之，你们必须负起法律责任。如果一不小心关上整座城市的灯光，是否有个地方照亮心房？这里有善意目光和温暖的肩膀，还有相互支撑的力量。如果不经意间暂时写下了心房，是否有些话你一直想讲？哦，也许他不太擅长表达快乐悲伤，感动却从未那样一直